这个点有没有觉得有点饿啊？我又来馋你们了。先来个小迷你。来块红烧肉。这个是八爪鱼的籽，你应该往后拉一点，你能看得沉点。这个排骨就是卯的时候，最好是用热水焖，开水焖个5分钟左右，这样就可以去掉它的味儿了。我说我妈上次传授给我，我试了一下，效果非常好。我说你可以申请专利了。再来一个。就是烧到这种焦焦的这种颜色就很入味儿。再来吃个八爪鱼。吃大米饭，然后跟这个是绝配。